看，这是我俩上身效果怎么样？我觉得男生女生都可以穿啊，可以当成情侣款穿。Thank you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如果你想找我，我就在这儿啊，看这儿。我现在上身这是他们男生的一个最新款的啊，这标都是刺绣的，能看出来这是什么吗？这叫 Kadin， 就是特别像索拉诺的一件衣服。我给你们看一下细节啊。帽子这块也是可以调节大小的，这块有抽绳哈。帽子上这个标也都是这种刺绣的，还有一个防雨的眼儿。先看一下整体的上身效果啊。我现在上身的是一个 S 码，外边是GOTEX防水啊。这个标是刺绣的啊，帽子不能拆卸哈。看这个是白色的 GOTEX 标哈，这个拉链也都是那种防水的。它最有特点就是腋下有一个透气的孔。现在是只有黑色啊，男生。这就是 Kadin 里边的样子啊，里边这个是这种光滑面的这种，也是双层的哈。然后下边有抽绳可以抽紧的这个啊，两边都有抽绳。看这拉链全都是那种防水的。它今年就跟索拉诺不同的就是这个地方，然后是一个魔术贴，然后这是 GOTEX 防水的一个标志啊。看了吧，这有一个防雨的沿儿，然后下雨的时候就不用往脸上受水了。这就是它上身效果。它穿了个 M 码，里面还套了一个薄款的棉服。You try medium? OK， 看看是不是很好看？这是它男生的上身效果啊。